风流啊，比老猪更脸上写意。嗯，妖精，姓甚名谁？老实说来。若有半句编谎，叔叔的钉耙可不长眼。哼，好险好险，多谢恩人搭救。我是大力王的女儿，名叫平平。胡柴，牛魔王何来女儿？哄骗我老猪讨打。我记得你，我母亲玉面公主就是被你所杀。母亲死后，我便一直跟着父亲生活。铁扇公主心善，认我做了养女。后来哥哥从南海学成回来，我们一家团聚，终于过上安宁日子。哥哥一向孝顺，对我也甚是关照。可是不知怎的，不久前他忽然性情大变，他悄悄招了火云洞的旧部过来，先是求了父亲，又困住母亲。我实在没有法子了，才跑出来搬救兵。可的一出山口，就撞进了哥哥的手下。那牛魔王神通无穷，我跟师兄两人才斗他不过，铁扇仙更有灵宝护身，怎么到了你这女怪嘴里啊？说求就求了。谁能料到自己儿子反目成仇？做父母的，谁又真的狠心对亲生孩子动手？呆子，这小狐狸哄你玩呢。你们看看这里，若不是哥哥的三昧真火，又怎会落得如此凄惨？不好，父亲性命顷刻即休，请侯哥哥务必助我一家渡此劫难。火焰山极凶极险，这蛟辽虫儿你却收好，到时自有用处。这声音耳熟得很呐，老猪，我去探探便知。来不及了，侯哥哥，我在前面带路。那位朱长老跟你说了什么悄悄话？我且不计较从前血债，他倒好，竟还有如此大的敌意。这山里山外到处都是哥哥的手下，侯哥哥务必跟紧我。从前哥哥常与我在这山间玩耍，那六剑将还会逗我们开心。好，此处有洞门过，我先行，侯哥哥亲自往前出去。两只脚比不过四只脚。像溺爱哥哥，怎肯轻易交出扇子？我想起来，旁边不远的地界，并有一位高人居住，据
你说以前也是母亲的故友，不能再以身相许，我们一同去救母亲。我速去速回，好哥哥自己当心啊！ 猴子、棍子、死的、活的，大王都要。站住！大王有令，擅闯娘娘进宫者杀！ 这是待客之道！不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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